下面为您播报一则晚间新闻。俊俊于2月25日12点17分发布一组随手拍照片，并进行了全平台营业。俊俊身穿 Mackie Sloss 可拆立领双面羊绒大衣 Uniform Bridge 牛仔裤，帅气十足。夕阳西下，拍摄场地灯光亮起，冬日的天空被晕染成温暖的橘色。默默问一哈，这个拍摄场景是桥洞吗？让我们来回顾一下去年今日天涯客等一系列 OS 的发布，并更新到了第六集。距离9月23日已经过去了520天，下面请欣赏龚老师的随手拍作品。飞在天地间，比梦还遥远。你呀你，飞过了流转的时间，归来的时候，是否还有青春？